现在我是在修理厂这里啊，这台依维柯底盘的 C 型不拓展房车有2个地方啊，要稍微做一下修理。一个就是它的电动踏步，现在师傅正在检查啊。电动踏步呢，打开开关之后，它不能完全的伸展出来啊，收回去呢也不能完全的收回去。之前客户把它开出去的时候，前面那个地方撞了一下，这个地方给撞掉了，然后里面应该有零件被撞变形了，所以说出了点问题，到这里来把它检查一下。除了这个踏板的问题啊，还有它车顶部空调外壳也有一个问题。车顶部的空调外壳呢，之前客户不小心挂到树枝了啊，把空调外壳给这个撞碎了一点点啊，今天也要来补一下。这台车就是处理这2个问题，这2个问题处理完之后呢，明天这台车客户就要把它提走了，所以说赶紧得把它处理完。这是一台依维柯底盘的 C 型不拓展房车啊，有2张双人大床，非常适合一家4口出行。想租这台车的朋友们可以私信联系哦。